海边玩耍，顺便拍点唯美元气氛围感美照，结果又是谁被海风吹得头发糊了一脸？不仅太阳大得睁不开眼，甚至动作僵硬，只会傻傻的比耶。这期决定亲自下海，私藏拍照绝学送给你们。大家好，这里是史力。今天的背景是不是有点不一样？我是来到了珠海，打算等一下给大家去拍一个那种海边拍照的攻略，就是趁暑假还没有结束，大家可以拿着这个攻略去试一下。首先第一步呢，先来换一个头。OK， 头换好了。今天呢，打算拍两种不同的风格，一种呢是比较元气活泼，就很可爱、很明亮的那种；还有一种呢是比较情绪偏，就比较唯美、有氛围感的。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，还有去海边的时间段来选择，都给大家准备了非常贴心的教程，公屏来一波贴心狗洗。去海边拍照的时候啊，千万不要下午1、2点就跑过去，热昏头还晒得睁不开眼。下午4点之后呢，阳光就会变得柔和很多了。可以准备小水枪这种海边玩水的小道具，再带一把易梦玲同款的反光伞，既能遮阳挡雨，还能打光。衣服呢，比较建议大家穿一些颜色比较鲜艳明亮的，可以有一点点的露肤度，最好是修身不臃肿的，这样方便我们去做一些比较大的动作，而且会显得人更加的纤细灵动。但是记得要做好防晒。接下来就可以开拍了。温馨提示：前方干货太多，请配合快乐水或截图使用。海边超蓝的天空，我们怎么可以放过？可以让朋友坐在沙滩上，离你1米，手机在膝盖的高度，将我们的镜头倒置180度，焦距拉近到1.1到1.2倍，人物在画面的下2格，这样拍出来的蓝天真的是太治愈了。接着可以蹲在沙滩上，我们的机位跟模特的视线是齐平的，距离也是大概1米远，焦距拉近到2.2倍，海平面还是在我们的3分线上，背景的沙滩蓝天就可以通通入镜。像这种沙滩玩耍图其实拍起来也很简单，让朋友站着，把手机放到他的脸前，机身斜向下压45度俯拍，距离呢也是1米左右就可以了。反光伞呢放在朋友的脚下，给我们的面部进行补光，焦距拉到1.8倍左右，即使海面不够漂亮，我们在沙滩也可以出片。如果薄薄的云层遮挡住了太阳，这个时候就是拍特写的最佳时机了。阳光呢就像自带了柔光箱一样，即使直面太阳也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拍的时候呢，手机可以离人2米，跟模特的眼睛在一样的高度，焦距拉到2.3倍，将背后的海平线放在上3分线上，这样拍出来的特写脸是好看的，背景的海也非常漂亮。在这个机位上还可以横拍几张，这样拼起来也是非常灵的。还可以拿着水枪做一点小搞怪的表情，疯狂的按快门，可以捕捉到非常多自然灵动的神态。拍的时候呢，手机可以微微的下压俯一点点，这样脸会显得更加小。最后呢，再来一张全身的奔跑照，手机呢在我们奔跑路线的垂直平分线上，大概是距离3米，然后拿到视线高度就好了。我们的海平面记得要放水平，人物呢尽量放在下2格，我们的头顶留白，头顶的位置留白就不会显得压抑了。接着就可以来回的边跑边跳抓拍就可以了。接着跟大家分享一些海边拍照可能会用到的后期修图小技巧。首先呢，是阳光太大的时候，脸上特别容易有一些沟沟壑壑的感觉，这时候呢可以到醒图的人像里把匀肤跟美白拉大，出来的皮肤就又平整又通透。海滩上不是经常都会有一些垃圾嘛，其实在人像里面用消除笔这样一涂就可以消失了。当我们拍照背景有其他游客的时候呢，也可以这样来修饰。我甚至把栏杆都抹了，这样画面看起来就干净很多。还有我们去海边的时候，如果当天的天不够蓝，海不够蓝的话，其实也是可以解决的，直接去调整的 HSL 里面把蓝色的饱和度拉高，明度降低，这样蓝色就会马上被提出来了。沙滩如果看着黄黄的，也可以用这个思路我们来反向解决一下，就是把黄色的饱和度降低，把明度拉高，这样沙滩呢就会变成那种非常干净的白沙滩。最后分享一下我的调色，大家直接截图抄作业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呢，就是比较走氛围感的这一组。最好的拍摄时间呢，就是下午6点到天黑左右，有一点晚霞，然后微微昏暗的感觉是最唯美的。我去的时候都有点晚了，很快天就完全黑了，就不好看了。可以带一个小小的补光灯，能够调节亮度跟冷暖的那种。在造型上面，纯色长裙我觉得是不错的选择，看起来就比较简洁、干净、舒服。傍晚灯光比较昏暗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怎么拍？首先，我们的晚霞还健在的时候，一定要马上赶紧飞速的去拍。沙滩上
量人多的话，手机微微的上仰就可以了，焦距可以拉大到 2.7 到 2.9 倍左右，这样的背景真的是很难不好看。晚霞快要消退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来拍拍海边，人望向海边，海平面放在2分线，相机的高度呢基本是跟人平齐的，人物站下面的2格，焦距 1.7 倍，沙滩、海浪、天空都可以装进来，氛围还是很到位的。岸边不好看的呢，背景可以只带到海，海平面放在上3分线就可以了。跟你们分享一个在暗环境里面用手机拍出补光效果一个超牛的方法，就是打开视频，并且打开闪光灯，然后按右下角的这个拍照的按钮来拍照，这样会比直接在相机那里开闪光灯出来的效果柔和非常多，补出来的皮肤质感呢也是自带磨皮的那种。想要补光效果更明显的呢，就可以用我们刚刚提到的那个小的补光灯，脸会看着更加亮一点。然后这个补光灯呢，从后往前打，还能打出那种发丝光。我们的灯、人、相机在同一直线上，拉近焦距到 1.5 倍，打开手机闪光灯来拍摄，人会非常的显白，而且头发的氛围也很绝。修图呢，我就补充几个跟前面不一样的小技巧吧。首先在拍逆光夕阳的时候呢，手机它会自动的给我增亮，看着就很像 P 上去的苹果，真的会谢。我们可以去局部调整那里浅的拯救一下，把亮度降低，对比跟饱和度拉高，看着是不是就没有那么的诡异了。然后夜晚的海面呢，经常会倒映出一些颜色非常突兀的灯光，画面就会显得 low 脏的，可以用前面提到的那个消除笔来解决，画面真的会干净非常多。要是抓拍到了一些动作不够好看的图片，试试重新的裁剪一下，还是老方法，将海平面放在3分线上，裁到你感觉比较舒服的位置，新的美照这不就有了吗？最后呢，依旧分享一下我的调色滤镜，给大家抄一下作业。以上就是关于海边手机拍照的一个分享了，不知道大家更喜欢哪种风格呢？对于拍照如果有别的感兴趣的内容，可以去评论说一说啊，就让我白嫖几个选题好吧，我们下期内容